今天给大家开箱一款键盘，那这个键盘是一个小的键盘。好的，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箱。泡沫纸，特别的小，对不对？打开之后就可以看到啊，这个品牌 Keychron K3 Pro， 那这个品牌在油管非常的红啊，不利啊。是一个小的说明卡，如果你是 Windows 的用户，请寻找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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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是红轴，这是 Type C 的键盘连接线，拆键帽的工具，有5个备用键帽啊，这个键盘真的非常小啊，这也太精简了吧，应该没有比这个键盘还小的键盘了吧？我刚刚从一个犄角旮旯找到一个键盘跟它对比，不知道你觉得怎么样？旁边也没有一个什么边呀，对吧？就是那种无边框全屏的感觉。OK， 以上就是这一款 Keychron K3 Pro 这款机械键盘的所有物品，不知道你喜不喜欢呢 ？OK， 好久不见，本期视频是2023年的第一期视频。准确的来说啊，应该是2023年的第一期视频。那本期视频给大家带来的是 K3 Pro 这款机械键盘。那我拿到的是红轴啊，也是矮轴，可以看到它这个轴体啊，又矮又小又短，就是整个按压起来不会觉得很累，不会需要按得特别深，按键线程非常的短。不知道大家觉得这款键盘的颜值怎么样？我觉得它的配色过于硬核了，但是它的一个手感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它的这个按键的声音啊。我觉得它更适合用来办公，更适合带出门，就是空间利用率啊已经达到100%了。那这款键盘支持 QMK VRA 改键，可以把不同的功能按键映射到其他的键位上面。当然，那这个 VRA 改键啊这个领域我一直就没有涉及，它其实就是一个改键软件，但是我自己并没有实际的去用过。我相信在客制化键盘领域肯定有资深玩家接触过这款软件。那如果你是这方面的大佬，欢迎在稿件底下给大家分享一下什么是 VRA， 就是为什么要改键，改键的目的是什么，作用是什么。 K3 Pro 采用 75% 的配列布局，采用蓝牙连接和 Type C 连接2种连接方式，是一款双模机械键盘。这款键盘拥有22种灯光特效，和其他键盘不同的是，这款键盘拥有这个独立的灯光按键，非常贴心的设计在了键盘的右上角。对于切换灯光这件事啊，你基本上可以做到盲操。这款键盘的键帽 PPT 材质大于 40%， 更耐磨，不容易打油。卫星轴，在我初次做键盘视频的时候，我就一直搞不懂，我们有茶轴、红轴、矮轴，什么青轴，对吧？为什么又冒一个卫星轴？我还以为是某个轴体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普通的键只有一个轴，它没有其他的设计，因为它的这个单个的键是比较小的。但是呢，像空格这样的非常大的键，包括这样的键啊，因为它的触碰区域比较多。我还在学生阶段的时候，当时的键盘就是摇摇晃晃的，尤其是这个空格键，会下意识的点中间这个区域。现在的键盘有位先轴，就是两边的支撑和这个轴体，它有3个支撑点，那个大键就非常不容易晃动。那如果是位先轴体的话，你按住左边，右边会同时响应。不仅如此，这款键盘可以同时兼容 Windows 和 Mac 系统。那设备的间隔只要不超过10米的话，可以同时连接3台设备啊，这个还是有点屌的。iPad、手机和电脑之间可以相互切换，当然它也支持热插拔，就是在通电的情况下，你可以对它的轴体进行更换，这都不会有任何影响。你可以 DIY 属于自己的机械键盘啊。举个例子，那比如说上下左右，也就是 WASD 啊，这个常用的这几个键啊，手感不行，这个打游戏很不爽，对吧？那怎么办呢？你可以单独购买适合你的轴啊进行更换，那这也是 DIY 的一种方式。所以说当代的键盘不一定就是说一个轴体覆盖全部啊。那这款键盘内置了1550毫安的大电池，充电4小时可以待机33个小时啊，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。那 Keychron 这款键盘在国内知名度好像不是很高，但是它在外网的热度非常高。那几天使用下来，综合来看，我觉得这款键盘还是非常适合用来办公的。对我稍微有一点了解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啊，我不喜欢键盘没有数字键盘区，这个没有数字键区的话，对我来说是非常的难受，是非常不可接受的。那这款键盘的做工还是非常精致的，那主要是它的售价也不便宜，它的售价来到了500多，不知道你喜不喜欢。那作为2023年的第一期视频啊，那这款键盘就是我给各位粉丝的福利。那这款键盘会以惩戒的形式给大家做福利，如果你喜欢这款键盘，欢迎在本期视频下方留言啊，留什么都可以啊，也不强求大家去点赞3连。那关于这款键盘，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的话，欢迎私信我留言。那好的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桃子，下期见，拜拜。